大家好，我是阿东。今天早上呢，发生一件很不开心的事情吧。因为今天早上送小孩的时候呢，我的车子被撞了一下。我也是开车4年了，今天是第一次，发生这个碰撞。主要是我是正常行驶，然后那个大叔呢，他是从这个小路出来，当时我也是刹住了嘛，然后他还是撞过来了。因为我们也是同一个村子里面的嘛，也是相当于邻居一样的。当时我也没有问他，一定要赔多少钱。其实那个大叔也很实在，他说修了多少钱，他说跟他说，今天我也是跟这个4S店报了一下这个车子的这个情况，他4S店说要修理费要1300块钱。等一下晚一点，我去这个附近的维修店看一下要多少钱。反正花了多少就是多少，我也不会说问他多要，是不是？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就是今天早上碰撞了，这里凹进去了，这里掉漆了，这里也进去了，还有这里，你看这里也是，还有这里。他说这个地方可能要搞好要这个700块钱，这边搞好要600块钱，这两边可能一起加起来1300块钱左右。好了，去附近的维修店看一下附近的维修店要多少钱。如果便宜的话，就在附近维修一下，就懒得去4S店了。好了，现在已经到这个修车这里，这里也是我认识一个朋友的，不知道他这里要多少钱，去问问。刚才去这个修车这里，他说他这里搞不了，因为这个颜色，他说他调不了，只能去4S店了，没办法，是吧？好在人没事，人没事比什么都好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拜拜。